蛙有分很多种类，有一部分的蛙类是不能食用，甚至还可能有毒，尤其是野生的青蛙。而另一些人工饲养的就可以放心吃，比如牛蛙。牛蛙虽然长得丑，却有着丰富的营养和药用价值，能清血滋补，也是餐桌上的佳肴。牛蛙在蛙类中属于体型巨大的种类，也是一种可食用蛙类。与一般的青蛙不同，牛蛙的声囊发达，叫起来洪亮如牛叫，因此被称为牛蛙。牛蛙有四条腿，前腿比较瘦弱，而后腿则因为是跳跃的主要部位，肉质紧致，因此也有人认为能媲美鸡腿。牛蛙原产于北美洲，引进大马后做成料理也有市场，因此养殖牛蛙大有人在。就是讲以前就听还有朋友这样子看到，朋友看到养殖，看到有点有自己都有一点兴趣了，就讲我们试下咯，啊，试下来跟猪，那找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来试下养殖再发展，看有没有发展咯，啊。就养了，我们是今年还在抓住，还不够啦，说我们还刚养了七年了。我们早上来就是一早上一开工，我们就是会被它吃了先，那个大蛙小蛙吃了喂了它吃，然后我们会整理那些配产卵啊长卵的那些配蛙的，说我们它会卵蛋了，我们就是把它换水。换了我们的换肥对这样子下去了，就是我们一路每一天早上做到晚上都是还有在做工的。牛蛙是两栖动物，当在卵和蝌蚪的阶段是住在水里，成蛙后能够在水陆两边生活，在水时用皮肤呼吸，在陆地就用肺呼吸。卵变成两个星期吧，变成蝌蚪，两个星期就可以变成牛了。啊，如果长完脚了，它长完脚到后面了，到出完整雌的蝌蚪，都只差不多一年半的时间，蝌蚪出来，它我们都帮它挑起来的，它由长后脚先，长了后脚，然后过后四天过后它会长前脚，长了前脚它会浮上，我们就抓上来了。啊，所以我们是林业都有做工的，啊，所以我们下午抓不到的时候，我们通常是晚上抓的，比较好抓一点的，所以不会吓到那些蝌蚪，也不会吓到小蛙。牛蛙天性凶猛，经常会发生大蛙吃小蛙的现象，所以人工饲养的话要大小分开养，避免它们相残。两个星期过后，我们又要再调理。就先挑出来了，然后再多每个两个星期，我们也再挑一次中蛙跟大蛙这样子挑出来分配，所以我们有分类两个星期这样子去分的工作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每一天都要再看住它调理这样子。啊，小蛙都是每天抓咯，它速度就讲小蛙。会比较有些大只，有些小只，大只吃小蛙这样子啊。如果我们不帮它调理了，大蛙就吃小蛙，小蛙不死亡率。如果它吃不下，两只都死亡。所以讲我们避免这些东西。牛蛙的体色一般都是绿褐色或者黄褐色，背部会夹杂黑色的斑点。如果是雄蛙，咽喉部是黄绿色，而雌蛙是黑灰色的。只有雄蛙才会鸣叫，而且一般是在繁殖期鸣叫，用于求偶。它产卵就是我们是有一年可以产卵到三次啦，所以我们也是要看天气的。通常是我们是太热也不可以，太下雨太多也不能，所以我们是有在中分，二月份到六月份罢了嘛，啊，然后过后两个月又不能，我们会到在中九月份我们会再给它产卵。啊，所以一年有三次我们给它在产卵嘛，就是我们来啊给它铺啊交配了，然后我们一个星期这样子，我们它不会交配，我们就换嘴，然后再换过另一个胚再下去这样子，
多我们都给他交配，每个星期都要换啊，不能就是我们就是他不会出蛋，不蛋出来我们就换另外一批下去了。一只母蛙可以生到两三次吧，啊，到第三胎我们都不用了，我们给他淘汰掉，放他去放掉了，这样子的，啊，就是。最普通的基本的东西了，这个啊，就是讲每个星期都要看咯，要我们要换水这样子，勤劳去换水清洁咯，这样子吧。我们看它比较壮，比较大壮一点，比较强壮，我们是来挑出来的。从它比较小这一点，我们都会挑，通常挑出来另外养殖的它的，就是这样子。公也是了，公跟母它也是挑出来，所以我们会另外放一个池，另外放的啊，这样子咯。谢运龙强调，养殖牛蛙一定要保持干净，而且还要注意每个池的养殖密度。最佳的水量是进到牛蛙的脚，而周围要留一些空地，让它们可以在陆地上栖息。有些池则会放置漂浮的塑料板，让牛蛙能在上面歇息。我们就是为蛙啊，它有钻的，这就是蛙刺的力啊，好像一粒这样子，但是我们就是蛙刺的力又不同，就这样子。本身它有钻，有二号啊、三号啊、四号啊到五号这样子，所以我们有每一批蛙都不同这样子啊，所以我们有分小只小蛙都是12小粒的咯，啊，中的小蛙再上一点，我们又是三号这样子。啊，好像我们下雨天呐、啊，又不能换饲料啊，啊，这样子都会凉，会变成一个病出来，啊，就很敏感的一个东西了。我们早上冲了凉就喂它一次，过后晚上很晚6点多也喂它一次，一天喂它两次，要给它吃足够了，我们给它吃足够，它会比较强壮一点的。喜欢阴凉潮湿的地方，所以养殖池的上方设有黑色的防晒网，以防牛蛙过度曝晒。但与此同时，养殖场又不能设置得过于阴凉，因为那样会滋长细菌。而空的池也都会先进行消毒后才会使用。通常它的设病是指有72种病，我们也就讲72种病，我们每一种要的很了解它的情况啊，不。我们看到不干了，它搅烂，我们已经把它挑起来，我们就放在一个池里面，啊，好像它偷歪了啊，是偷歪了，我们就帮它放在一个池，挑上来放在另外一个池了。我们就是注意它的脚，它的头，然后它眼睛，啊，我们要不要？它有红，它红脚会有红点，我们就要很小心了，啊，有。一红点它都会变成烂脚了，它烂了脚，然后我们就抓起，把它一定要挑起来，没有它也是会传染的。它一路传，受这样一传十成百这样子，我们会一定要打算把它抓起挑起来的。牛蛙是比较敏感的动物，若饲养者稍微不慎，也许就会导致整池的牛蛙死亡，得不偿失。养殖牛蛙相当费力，从它们出生到分阶级饲养，再到找出病蛙隔离，这些都是它们日常的工作，为的就是确保批发出去的都是能健康食用的牛蛙。前线视窗采访报道。